在家怎么才能做出肉质紧实、满口爆汁的脆皮烤肠？每一根都是真材实料，这比在外边买的那种要好太多了。今天就把容易出错的地方以及所有的细节一次性的分享给大家。咱们自己在家做烤肠最容易遇到的几个问题啊，今天给大家总结一下。首先第一点，做出来的烤肠一股饺子馅味儿。第二点，也是发生问题最多的啊，就是做出来烤肠那个肉它发散，一点弹性都没有。这个一会儿会重点跟大家讲一下。第三点，烤肠的那个皮儿它不脆啊，特别容易爆。针对以上的这些问题啊，今天给大家出一个详细的教程。这个是我刚才在市场买的肉，10块钱一斤，我这个一共是4斤多，老板已经帮我把皮儿去掉了。4斤的肉40块钱，咱们一块看一下它到底能做出来多少根烤肠。肉要选择这种2肥8瘦的，纯瘦肉的话吃起来会有点发干，口感不好。把肥肉剔下来，简单的切几下，切成这种小块。瘦肉的部分咱们先留出来1/3，剩下的跟肥肉一样，根据家里边绞肉机的大小切成小块。留下来的1/3咱们从中间片一下，切成厚一点的片儿或者是长条。烤肠里边的肉要有肥肉泥、瘦肉末和肉丁3个部分组成，这样吃的时候口感才能好。全都切好以后，找一个大一点的容器，3种肉分别摆放，放在冰箱里先冷冻40分钟到1个小时，再冻上1瓶冰水和冰块。如果说咱们家里边没有那么大的容器的啊，可以用这个塑料袋把这个肉包上，然后放在冰箱里冻上。这一步是不能省略的，因为它跟饺子馅是不一样的。饺子馅你只要冲着一个方向给它上劲儿，保证它不散就可以了。但是咱们做烤肠要保证肉里边的胶质出来，它吃着才能有弹性。那怎么才能要胶质出来呢？最主要的一个因素啊，就是温度问题。一定要保证从开始绞馅开始，这个肉的温度不能高于10度，要不然这个肉吃着就没有弹性。这也是为什么咱们要冻冰块、冻冰水，就是为了给这个肉降温。肉快冻好了，咱们准备一个小盆，我这个是4斤的肉，加上20克的盐、20克白糖、100克的土豆淀粉、5克左右的十三香、5克姜粉。家里如果没有这个生姜粉的，那就不要放，葱姜之类的千万不要放啊，放完了它就一股饺子馅味儿。适量的黑胡椒粉，最好是这种现磨的，多少就根据自己的口味就行。有红曲粉的加点红曲粉，这东西主要是起到上色的作用，对口味没有任何的影响。50毫升的生抽，刚才冻的冰水，这一瓶是550毫升，加上大概300毫升1半的冰水，搅拌均匀，先备用。肉已经凉透了，上面会稍微有一点硬，不影响咱们使用。先把肥肉放进绞肉机里多打一会儿，这个肥肉打得越细越好。一定要注意绞肉机的使用，摁个3秒钟左右就松开，等个10秒8秒的再摁下一次，然后把瘦肉放进来，一次放不下就多打几次，加上一点咱们调好的料汁儿，放上2个冰块，这个不需要像肥肉那么细，稍微带点颗粒感最好。最后放上肉丝儿，按一次绞肉键2、3秒钟打成肉丁就行。所有的肉放在一块儿，把剩余的调料倒进来，这个时候温度很低，下不去手，用筷子顺着一个方向一直搅拌。因为咱们的肉是提前冻过的，中途又加了冰水降温，所以肉的胶质很容易就能出来，水都吃进去了。用手再转着圈的摔个几分钟，抓一点在手上，翻过来看一下，这个肉一点都不会动，这就行了。放冰箱再冷藏1到2个小时，时间越长越好，可以提前冷藏1个晚上。这个时候咱们把肠衣处理一下，加水把上面的盐冲掉，吹起来看一下有没有漏的地方，再加点料酒或者白酒抓一下，多加点水，泡上1到2个小时。这个肠衣呢，咱们用猪小肠的、羊小肠的都行。猪小肠呢用的会比较普遍，市场上买回来这种呢，咱们自己在家处理起来不方便，所以我都是用这种现成的。这一包呢大概可以灌6斤左右的肉，配料表也很干净啊，只有猪肠衣，还有肠衣专用的那个盐，然后包括这个棉线，还有这个灌肠器，它都是配套的。有需要的视频下方链接可以点进去看一下。时间到了，用清水再冲洗几遍，把肉拿出来，装在这个灌肠器里边，盖子拧上，先挤出来一点，把肠衣套上，全给它撸到上边，底下打一个结，转动这个灌肠器，肉别打得太满，要给肉留一点热胀冷缩的空间，尽量均匀一点，然后用棉线给它分成小段，系的时候使劲勒就行。这个肠衣没咱们想的那么脆弱，很结实。全都做好了以后呢，得找个地方给它晾下来，大概得晾3个小时左右。如果说要是着急的话，那就得用空调、吹风机啥的对着它吹，把这个皮儿给它吹干，这样咱们吃的时候才能脆，一会儿蒸的时候它不容易爆。晾好了以后，拿一个牙签在有空气的地方给它扎个眼，排排气儿，每一根都会有，都扎一下。
排好气儿以后呢，咱们直接上锅蒸，或者是用水煮都可以。但是要点就一个，必须得调成最小火，要不然这个肠就会爆开。把肠放进来，不要碰到锅边，盖上盖子，最小火蒸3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咱们看一下啊，非常的成功，一根都没爆。用剪子剪开，吃之前可以煎一下，看看跟外边买的火山石烤肠一模一样。掰开里边看一下啊，能感觉到吗？这个肉特别的扎实，特别的有弹性。我这个4斤的肉，40多块钱的成本，一共是灌了3根肠衣。像这么大的烤肠，一共是做了39根，合到1块多钱一根。家里边有小孩的，喜欢吃烤肠的，可以试一下。在您做的过程中有任何的问题，咱们可以一块交流。希望小马的分享能对你有所帮助，谢谢大家。